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农村美食课堂。想要制作风干腊肠，但不知道从哪里开始，家里没有专业的设备，能否用家庭厨房的设备完成制作？风干腊肠制作全攻略，家庭厨房也能轻松搞定。今天我来分享一下如何在家里制作美味的风干腊肠，不需要专业设备，也不需要太多的时间和经验，只需要准备好食材和一些简单的工具就可以了。1. 准备食材，选用优质猪肉、猪腰、糯米、黄酒、盐、花椒、八角、桂皮等食材进行制作，注意保持食材的新鲜和卫生。2. 制作腊肠馅料，将猪肉、猪腰剁成肉泥，加入盐、黄酒、花椒、八角、桂皮等调料搅拌均匀，再加入糯米拌匀成腊肠馅。3. 填制腊肠，将腊肠馅装入肠衣中，用细绳子绑紧两端，注意要排出空气，避免肠衣炸裂。将填制好的腊肠晾晒在通风干燥处，待其干透后，用保鲜膜包好，放冰箱保存，口感更佳。以上就是家庭厨房制作风干腊肠的全过程，简单易行，赶快试试吧。